The Queen has died, very sadly. She died peacefully at Balmoral this afternoon. 当地时间八号晚间六点半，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的死讯震撼全球。她病逝两天前最后一次公开现身是接见新首相特拉斯，前一天也发声明为加拿大刺杀案死者哀悼，自己却在隔天与世长辞。Statement just released by Buckingham Palace says that the Queen's doctors are concerned, and that's the word they use.Concerned for her health. 全球媒体是在女王过世前大约六小时嗅到不寻常气氛，英国主流媒体纷纷修改节目表，主播记者换上深色服装，随后王室成员陆续搭飞机抵达苏格兰，威廉王子还亲自开车载着两位叔叔和一位婶婶直奔女王所在城堡。Last night there was meant to be a Zoom meeting, of the Privy Council, which the Queen oversees, and she was due to have Liz Truss, swear an oath. 虽然高龄96岁的女王早有请病假潜力，但当时正在开议的国会被拍到有人送来小纸条给两党党魁，似乎是告知女王病危的消息。I happened to be watching what was going on in the House of Commons and seeing people's faces as notes were handed to both the leader of the Conservative Party, Liz Truss.And to the leader of the opposition, Sir Keir Starmer, there was this sense of dread. 在这段不确定女王状况的时间，从白金汉宫、温莎城堡，还有巴尔摩洛尔城堡都下起雨，但持续有民众前往各地守候，为女王集气。But I think the key bit of the announcement is the concern of the doctors. I don't think such a statement would have been released, given the inevitable disquiet that it will cause across the nation and indeed across the Commonwealth, if there isn't real reason for that concern on the Queen's doctors' part.女王去年才经历丈夫过世，并在二月确诊。六月，她盛大庆祝登基七十年的白金禧年，没想到当时的画面成了她最后一次公开现身白金汉宫阳台。Balmoral is a private estate. They're all there at the moment. The family together, in particular William and Harry, coming together at Balmoral, which is of course where she comforted them when they heard about their mother Diana's death.巧合的是，女王过世没多久，白金汉宫和温莎城堡外都在雨过天晴后出现巨大的彩虹，就像女王在天之灵告诉英国民众，仍要迎接美好的未来。TVB 新闻综合报道。英国多地教堂敲响丧钟，降下半旗，宣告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辞世讯息。Well-known, just one queen. She's the person we've always looked up to. It's just a sad day, just a very, very sad day. She led in this country with great reverence and duty and respect and honor, and I just don't know if that would be another like her. We'll see all of this play out over the next few days as we transition over a period of about 2 weeks.To a new monarchy. 女王逝世，后续葬礼该怎么进行，还有待新上任的国王查尔斯三世拍板。但英国媒体《卫报》先介绍可能的细节。首先，英国将展开为期10到12天的哀悼期，女王灵柩会先移送到苏格兰首都爱丁堡举行纪念仪式。接着，在女王逝世第五天，由白金汉宫移灵到西敏宫，让公众瞻仰4天。到了第10天，会定为全国哀悼日，也就是举行葬礼的日子。地点定在西敏寺大教堂。另外，海德公园将释放等同于女王年龄的96响礼炮。王室成员的哀悼期预计将持续一个月。I declare before you all that my whole life, whether it be long or short, shall be devoted to your service and to the service of our great imperial family to which we all belong.伊丽莎白二世一辈子背负英国王室责任，表现备受国际肯定。现今与世长辞，外界预测她将葬在挚爱的亡夫菲利普亲王或是父亲乔治六世身旁。TVBS 新闻综合报道。身穿经典红军服，骑着战马进入白金汉宫。伊丽莎白二世在她爸爸乔治六世在位期间，就了解大英国协不只要转为现代国协，更要像一个大家庭，不能有任何偏袒。而向来对政治有独到见解的他，却做到最困难的事。从前首相丘吉尔开始，到现任首相特拉斯，女王始终如一，在政治上保持中立。Though not head of government, an important distinction, meaning she had no political role, and so required to remain neutral. I think that was one of the reasons for her success. She didn't alienate anybody by being politically partisan.
女王也深知现代王权就要多多亲近人民，电视成为她跟全国子民沟通的最佳工具。She said, "I cannot lead you into battle, but I can give you my heart, and I can share my thinking with you in this new way."透过电视转播，女王每年的圣诞节谈话成为英国民众必看传统。而她这亲民的举动，在1970年代更让她的人气高涨，也让这位挂着虚名的元首更平易近人。But by far the most intimate look at the Queen came months earlier with the BBC documentary Royal Family.BBC 这时推出耗时一年拍摄的《王室一家》生活纪录片，秀出王室参访132个国家的过程。但这段纪录片不久之后却消失。She was well aware that a monarch needs to be seen to be believed. But if you see too much of the family just being like any other family, then maybe you start to question whether they are really so special.尽管纪录片喊卡，但女王的亲民举动从来没停过。The Queen's message to President Bush at the time of the 9/11 Twin Towers tragedy. She spoke of grief being the price that we pay for love. You know, and I think that expressed for the British people and for many people around the world what people felt.英国伦敦发生恐怖攻击，女王也第一时间到场为民众提供心灵支柱。今年他登基的白金禧年，出现在民众面前，受到如雷掌声。在他人生的最后一年，儿子安德鲁王子爆发性丑闻，还有哈梅离开王室风波，女王将国家责任置于家庭之前，直到人生最后一刻都在为英国奉献。TBB 的新闻综合报道。1936年，当时英国国王爱德华八世为了追求爱情，抛下震撼弹，决定退位。不过最震惊的无疑是爱德华八世的弟弟，也就是新任国王乔治六世一家人。当时年仅10岁的伊丽莎白公主，瞬间成了王位第一顺位继承人。They moved into Buckingham Palace. It was more like an office building than a house. 不过二战期间，伊丽莎白和妹妹玛格丽特就被送到温莎城堡，国王一直是伊丽莎白的最佳君主典范。战争之际，伊丽莎白就懂得磨练自己，还学会了开卡车等技能，展现出超乎年龄的稳重举止和责任心。也因为理解王室的义务，所以总是遵循父母的意见行事，一直到遇见这位希腊王子菲利普。His family were impoverished. He had had a sort of unconventional education and had gone to a very progressive.Boarding school in Scotland. 伊丽莎白认定菲利普是一生挚爱，两人1947年结婚。专家说这是第一件伊丽莎白凭自己意愿做出的决定。只是随着乔治六世健康恶化，伊丽莎白慢慢接下不少君主工作，包括1952年初这趟非洲行，上机前更成了父女俩的最后一次见面。伊丽莎白在肯雅期间就住在树屋上，几天后国王驾崩，让原本上树的公主下树成了女王。回国举行葬礼后，伊丽莎白的加冕仪式在即，原本不想打破千年传统进行电视转播的她，在丈夫的说服下还是改变心意。That was the moment when the whole of the nation, the whole of the Commonwealth, arguably the whole world, recognized her.As queen. 专家表示，女王从年轻就愿意倾听，甚至改变，以开明、负责态度给英国人民一生承诺，从此开启了她的女王之路。Is Your Majesty willing to take the oath? TVB 新闻做不到。回顾女王的爱情跟婚姻，要看到的是菲利普亲王。他和菲利普亲王两人从非常年轻，一个13岁，一个16岁的时候就相识相恋，那么一路扶持到恋爱、结婚、生小孩，是超过了70年。所以这段爱情呢，也可以算是皇室佳话。甚至呢，他们的孙子威廉就说呢，两人只要站在一起，就是一对最佳队伍。那么哈利也说，如果是没有菲利普亲王的支持，女王不可能会完成一国元首的工作。
其实女王自己也曾经对外透露过说，菲利普亲王就是她常年坚持下去的力量。来看到菲利普亲王的背景，包括他其实本身自己也是有皇室的身份的，他是出身希腊皇室，但是之后呢，由于家庭的一些变故，他最后是放弃了这边希腊皇室的继承权和头衔。那么甚至他到英国的时候还进入到海军服役，也是因为这一段经历呢，他的孙子都很像祖父来看齐，威廉跟哈利最后都是有到英国的军队里面来服役过的。那么甚至像是凯特嫁入皇室的时候，菲利普亲王也用他自己过来人的经验来开导凯特。而且呢，有很多人认为其实菲利普亲王就是女王身边的智囊团，在很多重要的决策上菲利普亲王都有推一把。Dartmouth, where the King studied as a cadet before the war. To the Royal Naval College he returns now in 1939, accompanied by the Queen and Princesses. 这是一次童话般的邂逅，爱神的箭射中了伊丽莎白公主和一位年轻军官。Prince Philip joined Britannia Royal Naval College as a cadet in May 1939, but more importantly, that was also where he met Her Royal Highness Princess Elizabeth, as she was then. He escorted her on a tour of the college.And their long and close partnership was born out of this first meeting at Dartmouth. 尽管在此之后二战全面爆发，但是两人依旧保持书信往来，直到战争结束后的1947年，两人决定步入婚姻殿堂。这场皇家喜事足足至少吸引全球两亿人共同见证，堪称是历史上最为经典的世纪婚礼之一。然而要迎娶心上人，这位年轻军官必须放弃他原有的身份和姓氏，以及丹麦与希腊的王室头衔与继承权，改姓蒙巴顿，并被册封为爱丁堡公爵。从此菲利普亲王正式成为英国王室成员之一。如果以童话故事的结果来说，王子和公主应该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然而在真实的世界里并非如此。菲利普曾经因为孩子不能随自己的姓氏有过埋怨，但王室生活的考验却不断测试两人的感情，尤其在伊丽莎白接替父亲乔治六世继位后，更让菲利普必须做出更大让步。向继任的国君也是自己的妻子下跪宣誓，要忠诚履行王室成员的职责，意味着菲利普必须放弃在海军的发展和一家之主的地位，退居幕后，全力辅佐女王。这种转变一度让曾经上过战场的菲利普难以适应，但是经过军事洗礼的菲利普深知，是时候要调整心态了。Like all families, we went through the full range of pleasures and tribulations of bringing up children. I'm naturally somewhat biased.But I think our children have done rather well under very different and difficult and demanding circumstances. He did give up a lot to support the Queen, and I think every member of the royal family who goes out there and carries out public engagements understands they're following in the traditions set by the Queen and the Duke of Edinburgh. He's had to juggle an extremely difficult line between being a man and the head of the family, and quite a traditional old-fashioned man, but also having to play second fiddle to the monarch.Mom, take care of the boys. Take care of the boys, Mom. That's what we've been doing. Sorry? That's what we've been doing. How are you doing?在戴安娜王妃的葬礼上，亲自带领威廉和哈利走在灵柩后，就是菲利普亲王为王室成员做出示范的最好表现。因为当时威廉和哈利对于该不该走在母亲灵柩后面感到手足无措，但菲利普亲王鼓励两兄弟去做，也让自己后悔。从这里也可以看出来，他和戴妃之间关系是有温度的。早在戴安娜王妃和查尔斯王子的婚姻岌岌可危之际，菲利普亲王曾经努力为貌合神离的两人修补关系，只不过事与愿违。他在给戴妃的一封信中写道，对于自己没有帮上忙而感到遗憾，但戴妃却反过来安慰前公公，对他的努力是有多么钦佩。在女王登基60周年的这天，菲利普亲王带领王室成员陪同女王搭船游河，接受民众庆祝。一如既往，他就站在女王右后方三步距离的位置，作为背后最牢固的支持。菲利普亲王尽职地扮演好女王分身的角色，履行王室成员的义务，对既是国君也是厮守终身的伴侣努力实践曾经许诺过的誓言。
穿着华丽婚纱，坐在马车上向群众挥手。查尔斯王子和戴安娜王妃的世纪婚礼看似像一场童话故事成真，但伊丽莎白二世万万没想到儿子媳妇这段婚姻会触礁。But out of the glare of the public eye, it was a very different story.From the start, the relationship was rocky. 其实女王有好长一段时间都不知道查尔斯和戴妃的婚姻出现问题，等发现时已经为时已晚。They could see Diana, particularly in the first few years, manifesting some disturbing behavior, but they put it down to jitters about being in a new life and having trouble adjusting to royal life.谁也没想到戴妃秘密记录超过十年的书把这段婚姻秘辛全抖出来，这也让女王和亲王因为家丑外扬对戴安娜相当不谅解。而戴妃1995年的 BBC 专访让这段婚姻像是泼出去的水已经无法挽回。 Queen also wrote the letter suggesting divorce. That's not just a divorce in the royal family, that's the future queen.这时期是女王最低潮的时刻，偏偏又遇上她最爱的住所温莎城堡发生大火。女王伤心地走过草地去看被烧毁的皇宫，沮丧的身影令人难过，但传出要用人民税金修缮城堡，当时在英国引发民愤，逼得女王不得不做出改变。 Days after the fire, the monarchy made massive changes. The Queen started paying income tax.尽管成功扭转了大众对君主制的印象，这时候又发生惊天动地的大事。The Princess Diana has died. 戴妃去世后，女王决定将家庭置于王室责任之前，选择留在苏格兰照顾威廉和哈利。不过这时候民怨又点燃，民众对戴妃的哀伤转为对王室的愤怒，要求女王出面解释。In good times and bad, she never lost her capacity to smile and laugh.Nor to inspire others with her warmth and kindness. 戴妃之死也让女王学到了一课，因为戴妃做到王室做不到的事，成为民众和王室之间的桥梁。不过这段时期确实是女王最难熬的一段低潮。TVBS 新闻综合报道。伊丽莎白二世辞世，王储查尔斯将继任国王。英国国歌歌词也由天佑女王改为天佑国王。英国报纸全是女王驾崩的新闻，《泰晤士报》的封面是伊丽莎白女王年轻时照片，而《太阳报》也在封面放上女王的相片，标题写道：“她是我们国家的基石。” Faith and truth, I will bear unto thee, to live and die against all manner of foes.曾念出宣誓词向女王表达效忠。查尔斯在继位后发表首篇声明悼念，他说这对自己和所有家人来说是最悲伤时刻，而在这悼念及变动的时期，他和他的家庭也会因对女王的尊重及深深的喜爱感到慰藉和坚定。 Her Majesty's government's priority is to grow and strengthen the economyAnd help ease the cost of living for families. 查尔斯是英国史上待位最久的王储，长达70年。只是在英国报章里的连载漫画不留情把查尔斯丑化，他一身风头被两位女人遮盖，除了母亲，另外就是已故妻子戴安娜，甚至连媳妇凯特、孙子女人气更胜自己。Social distance and general isolation. 查尔斯屡次被指干政，惹来负评。其中最严重的一次是英国《卫报》在2005年取得查尔斯在过去一年间写给贝里亚政府的27封私人信件，表达对军事、农业等多项公共议题意见。如今73岁的查尔斯正式接棒王位，在女王广受爱戴下继位，恐怕不少挑战。TVBS 的新闻张家宝、洪廷泰报道。今天的全球第一线邀请到的是德州州立大学翁吕中翁副教授。教授您好。是，英文主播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我们现在看到英国女王驾崩，它代表的是一个时代的落幕，而拜登、普京都有发言悼念。那请问教授的是，英国女王的过世虽然不会影响到英国政局的运作，但是对英国会有什么影响呢？是，确实哦，英国女王的过世它是令很不幸的一个消息。当然它对于英国的政治来说，一般的日常政治运作并不会有太大的影响，主要是因为英国是君主立宪的民主政体，事实上君王的扮演的角色是象征性的典礼，这个象征性的意义哦，并不是政治上的有具有职权的君主。可是英国女王她有
非常特殊的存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可以从两个面向来看，也可以从这两个面向来看英国女王的离世对于英国有什么样的影响。第一个面向是英国女王是现在在她在任的时候呢，是世界上在位最久的君主，在位长达70年哦，这70年给了英国女王非常多的经验，也有非常宏观的视野来看待现在的国际政局。过去英国女王在任内呢，事实上总共有经历过14任的这个15任的英国首相，15任的英国首相，过去有非常多的首相都因为女王的经验得到了非常多的帮助，包括了前首相 Tony Blair 以及科麦隆呢，都曾经多次的表达，在英国面对到国际变局的时候，女王给的建议呢都是非常的独到，而且也真的可以帮助他们做出比较正确的判断。所以在英国女王在位70年，从这个年资来说，她的经验给英国的政治人物在决策的时候给了非常大的帮助。另外第二个角度呢，我们看的是英国女王的形象。事实上我们从媒体上面也都可以看得到，英国女王的形象向来都维持得非常的高雅，非常的有气质，而且也有一种稳定民心的这种力量哦。事实上英国女王在1952年登基之后，长达70年的时间，这个世界发生了非常多的变化，从战后的重建到所谓的70年代的能源危机，后来又到了整个冷战时期的紧张，然后又接近后来的这个伊拉克战争啊等等。事实上到最近的 COVID-19， 女王都扮演着稳定英国社会的力量。我们看到英国跟其他的民主国家一样，也都出现了政党恶斗或者是政治两极化的情况，可是英国女王总是在关键时刻以她的形象来让英国的社会至少能够有一个稳定的力量，就好像在家里永远一个老太太老奶奶坐镇在家中哦，大家不会太过的混乱。所以英国女王的形象事实上给英国的一般民众呢有一种安定的力量，这个对于英国来说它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说从英国女王的这个稳定度，从她的经验在位的时间带来的经验，以及英国女王扮演的这个安定社会的形象以及力量呢，事实上英国女王的离世为什么会对我们说对英国的社会对英国的政治人物会造成这么大的影响，主要可以从这两个层次来看待。那当然我们也希望新的英国的这个国王查尔斯三世国王呢可以继续延续女王的这个荣耀啊，女王的作为帮助英国可以稳定下来。好，那现在这位新的国王查尔斯三世他将会发表全国演说，而之前他已经发文了，是代表王室悼念他伟大的母亲。要请问教授的是，外界是怎么看待这位新的英国国王呢？是外界如何来看待查尔斯王储以及现在新上任的查尔斯三世的国王事实上我们从过去的经验来说，查尔斯王储也就是现在的查尔斯三世国王上任之后，最大的一个挑战在于过去的形象。在他年轻的时候，我们都知道他有家庭部分呢有蛮多的争议，当他年纪稍长之后呢，虽然稍微的这个变得成熟，但是他在政治上面确实跟过去的王室成员不太一样，尤其是跟女王有很大的差距的部分在于查尔斯王族在作为王族的时代呢，事实上他接触到国际政治，尤其是在环保跟能源议题上面，他多次的表达出他的立场，甚至自己认为自己强调自己在能源议题希望全世界他可以扮演一个角色，希望全世界能够采取更多的行动来拯救所谓的暖化的地球，在这种角度上，事实上作为王族的查尔斯王族呢，他作为他是等于是他在政治上面介入蛮深的，转换成为国王的角色，当然过去的政治经验过去的政治发言对他来说是加分也可能是不分，因为要作为英国国王他的首要任务就是要扮演一个没有党派立场的一个超然的形象，所以他在角色的转换上面外界也在看他是不是能够转换成国王之后就立刻的停止他对于某些议题上面强力的见解，扮演好一个高格局的国王，就像他的母亲伊丽莎白女王二世一样。因为毕竟呢，作为一个无立场的国王，对于整个英国或者是整个大英国协的和谐是有很重要的一个扮演的非常重要的角色地位哦，跟影响。所以接下来全世界在看的是新任的查尔斯三世国王是不是能够维持中立的立场，把过去积极参与政治、积极发声的查尔斯王储摆在身后，这个是后续我们可以观察的。
英国女王在位超过70年，那么近年来呢，英国皇室也是争议非常的多。那么尤其呢，大家比较熟悉的包括是哈利王子夫妇。那么哈利王子娶了梅根之后呢，2020年的时候是主动来向外界爆料，由于这个梅根的非裔血统身份，他们遭到皇室内部成员种族歧视，所以呢，两人最后是决定选择远离皇室了。再来就是看到这个英国女王的第三个孩子安德鲁王子，近年是性侵官司缠身，那么最后呢，好不容易是以超过新台币4.5亿元的天价来和解。那么还有就是皇室成员非常的多，他们要执行这些出访的任务，那么这些都由纳税人买单，那么粗估成本就要支出超过1亿英镑，而且有超过86%都是由纳税人支出的。所以未来英国国库是不是还必须要负担这笔支出，当然会引发英国社会的讨论，尤其是英国的年轻一代可能对于这个君主制是比较无感的。像是民调就显示了18到24岁之间的族群呢，有41%的人认为这个君主制是可以废除，所以在女王逝世后，皇室还有没有必要继续存在下去，也会在英国社会引发很大的讨论。是女王伊丽莎白二世与菲利普亲王结婚的纪念册，或是登基的杯子、挂布旗帜，这些王室周边纪念品，全是曾信奇一点一滴累积收藏。而当中这一件最让他爱不释手。这一款邮票是女王90岁生日的时候，2016年的时候皇家邮政出品的一个邮票，邮票是四代同堂，就是皇室。出现世代同堂的一个现象非常的罕见。对上的是维多利亚女王，就是她的曾祖母吧。然后到第二次就是伊丽莎白女王的这一个 generation。那英国未来100年以内应该就是会预兆就是这四位登基的这三位未来的会登基的一个国王。也显示未来英国的君王应该都是男性，如果就是没有意外的话。来自澳门的留学生曾信奇从小就对王室充满好奇，来到台湾念研究所，主要的研究内容也正是英国王室历史。对于英国的一个法治跟他的民主自由很向往，关于皇室或者是关于为什么英国会那么自由啊，就是他的民主法治到底是怎么来的，然后又发现其实皇室在背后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然后可能我加上我自己本来就是比较有一点点的就是有向往这个君主立宪的制度，然后我觉得英国是目前世界上面算是比较是最成功的，也是一个成功的模范。王室生活不只在英国人民有极高的文化象征，更扩及到大英国协，甚至全球各地都有粉丝。不少留学生更因为来到英国，也被王室魅力虏获，有一点点耳濡目染，就是跟着英国人一起喜欢这些活动，然后喜欢这些人物，然后就是像有一点点像是我们在看着那个网络上面的红人的那种心态，就是说我们会想要一窥究竟，像是凯特王妃啊，或者是像是梅根这种平民王妃，就会觉得好像在看影集一样，就会想要追着他们的生活，然后看看就是以一般人民的角度去一看究竟这一些像是童话故事般的故事。我个人是比较收集在女王70周年白金期的这一块。除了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深受民众喜爱，其他成员也都各自拥有拥护者。最受瞩目包括戴安娜王妃、威廉王子和凯特王妃，就连新生代的乔治王子也是众所瞩目焦点。Duchess of Cambridge snapped the sweet photo, which has become a sweet tradition she rolls out for all her children ahead of their birthday each year. 身穿蓝橘色相间条纹上衣，露出阳光笑容，由凯特王妃掌镜，公开乔治王子8岁的生日照。身为第三顺位的王位继承人，自然也是粉丝心中的追逐焦点。This is one of my favourite plates. This one has the Queen Mother, Queen Elizabeth, and Princess Margaret. 收藏超过10000件的王室纪念品、周边商品，澳洲也属于大英国协的一员，对英国王室的热爱其来有自。但就连远在地球另一端的台湾，也有粉丝。
就可以感受到浓浓的英国气息，可以看到每个桌上呢都摆上英国国花玫瑰。而想要来场正宗的英式下午茶呢，不能少的就是这个三层的点心塔。另外，老板爱英国呢，还自己设计像是茶壶以及茶杯，上面呢是以玫瑰作为元素。另外呢，老板更是英国王室的收藏家。这一组的话呢，是2012年女王登基60周年的纪念瓷盘。那当时这一组呢一推出之后，我们大概在10天之内，其实台湾的限定数量就已经销售一空。一件件精美瓷器上印上的是英国皇家独有的图腾和象征，包含伊丽莎白二世再到威廉凯特大婚纪念瓷盘组，这些都是老板黄腾辉参与英国皇家御用瓷器品牌纪念品设计，也是第一位非英国籍的设计家。这组的话呢是威廉王子大婚的纪念瓷盘，那尤其可以看到有威廉王子跟凯特王妃他们的肖像。那另外这个大盘它是一个族谱，所以在这个瓷盘里面很有意义，是还有戴安娜王妃的名字。英国皇家被誉为全球君主立宪的最佳典范，引领的风潮，缔造的周边效应，再在显示英国王室在人民心中的地位难以撼动。TVB 新闻华政森刘军台北采访报道。戴着黑色熊皮帽，雄赳赳气昂昂，成立200年的苏格兰皇家卫队在英国女王面前展现气势。6月28号，苏格兰宣布明年10月将举办脱英独立公投。身为联合王国国家元首，女王御驾亲征安抚民心，希望能有转圜余地。反对英国脱欧，不止苏格兰部分民意主张与英国切割，北爱尔兰也有亲共和国政治势力积极推动与爱尔兰的统一公投。由英格兰、苏格兰、威尔士与北爱尔兰组成，拥有6700多万人口与300多年历史的泱泱大国，正面临历史转折。而年事已高的英国女王，无奈在权力交棒关键时刻，被政治局势推上风口浪尖。如果北爱和爱尔兰共和国他们都分别举行同一公投，然后如果都通过的话，那其实北爱和爱尔兰共和国他们是有权利可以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好，那如果北爱从英国独立出去之后，那可能也会造成英国地区分离主义的骨牌效应，包括像苏格兰地区啊，或是威尔斯地区，要纷纷想要脱离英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所谓的这个大不列颠与北爱联合王国就会正式的解体。国防、外交、财政，这个是由伦敦政府统筹管理，那这样子的话，那你这一块你就要切掉，就是这个整个在政治方面的这一种冲击是非常重大的，包括你的国旗、国歌、国名什么都全部都要改了。纵使双边政经体制千丝万缕，但大不列颠继北爱尔兰联合王国走向分崩离析并非不可能。回顾2014年苏格兰举办的脱英独立公投，赞成独立的一方对照反对独立的票数比例仅仅落后10个百分点，就怕大势已去，英国王室要发挥影响力，剧中扮演关键角色。那目前英国女王其实她在英国国内，包括像威尔斯或北爱或是苏格兰，就其实她的名气支持度非常高。那很特别的是，其实在2014年苏格兰独立公投的时候，当时这个苏格兰虽然他们想要脱离英国独立，但是他们的独立白皮书里面呢，就特别提到一点，就是苏格兰他们希望在独立之后，他们仍然是奉英国女王为国家元首，好，所以凸显出这虽然他们这个可能想要离开英国，但是他们对英国女王是非常非常崇敬，好，就是非常吊诡的地方。苏格兰呢追求的独立，它是独立于英国这个国家之外，形成立一个新的国家，那也不代表它的共同君主不会是英国王室，也不代表它会脱离大英国协。威廉王子与凯特王妃出访牙买加、贝里斯与巴哈马，这些隶属于大英国协的加勒比海国家，搭上共和体制浪潮，要求英国王室对黑暗的殖民历史正式道歉。而出访加拿大的查尔斯王储，除了得承受原住民呼吁道歉的压力外，还有更多加拿大人质疑他是否具资格成为下一任国家元首。
基于殖民地与殖民母国关系而存在的大英国协，共有56个成员国，25亿人口，经贸文化交流紧密联动，未来存续与否似乎也敲响警钟。加勒比海岛国巴贝多改制为共和国，正式脱离大英国协，不再奉英国女王为国家元首。出席典礼的王储查尔斯因为缺乏个人魅力，外界普遍认为一旦由他继位，恐怕将掀起骨牌效应，让英国王室的话语权逐渐式微。公开表态的比较明显的国家有包括像牙买加、澳大利亚，还有包括加拿大。那根据民调，这些地区呢，其实大部分民众可能他们都认为这个奉英国女王为君主其实是好像是一个过时的概念。其实上英国它已经不强求任何的国协成员国要奉英国女王为君主，他们可以自由的决定他们要成为什么样的宪政国家，但是他希望这个过程是冷静然后是沉着的。这一些国家他们说要退出大英国协，事实上是并不是真正的这个脱离大英国协，而是跟英国的这个君主呢脱离关系。大英国协呢是一个松散的国际组织，那么只是呢促进各国在贸易上、在经济上、在发展上、在民主政治、气候变迁上共同努力。前首相强生被逼宫下台，英国又遭遇40年来最严峻通膨，经济前景与政治问题内忧外患。TVBS 新闻，徐坤山、戴元丽台北报道。英国未来的挑战还要看到这两个地方，一个就是北爱尔兰，一个是苏格兰。那么北爱尔兰向来在历史上的争议就非常的多，因为在这一座小岛上面是有两个国家，北爱是属于英国的，虽然它的人口还有领土都是占英国非常小的一部分，但是由于在这边常年这个国家身份认同的问题，导致这里是内战不断，直到1998年签了个北爱尔兰和平协议，承诺说会赋予北爱一定的自治权，而且如果英国发现有多数人支持爱尔兰来统一北爱的时候，就要举办人民公投。那么这个和平协议呢签订之后，这个现状就维持到了现在。不过之后呢，在脱欧这边的时候又再度卡关了，因为你等于是在北爱这边要画一条界线来区分英国跟欧盟。那么很多人就认为说，明明就是这么近，如果我货物要运到这么近的地方，我还需要多设一道关卡经过层层检查吗？那么欧盟甚至认为说，这有可能再度的触发历史情节，所以在于这个北爱的边境问题，就是在脱欧的谈判卡关了非常非常的久。那么再来看到就是苏格兰，苏格兰在2014年已经进行过独立公投了，但2023年又还要再来一次。所以可以看到在大英国协下56个国家，那么原本他们的交流合作都是非常正常的，但是在全球的经贸文化交流非常密切的状况之下，大英国协里面皇室的影响力似乎也逐渐的被淡化了。百货里来来去去的人潮，已经没有人戴口罩，看不出来经过两年病毒侵袭过后的痕迹，唯一留下的就是通膨物价。卖场里的面包区虽然已经所剩不多，但其实现在英国人要负担起基本开销已经提高好几倍，就是鸡蛋之前一盒可能一磅多就有了，但现在应该就是至少要两磅多，有的甚至没特价的时候要到3磅，这样就是这种除了鸡蛋之外，牛奶也是涨很多，我觉得大概也都有个50%这样子的涨幅。从英国国家统计局公布数据上看，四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9%，五月消费者物价指数继续上升，年增率来到9.1%，更创下从1982年3月以来最高纪录。尤其是面包、麦片和肉类食品涨幅最快，而且预测能源价格如果再度上涨，英国的通膨还会继续恶化。到了2022下半年，消费者物价指数可能就突破11%。2015年开始就量化宽松，因为那个时候是英国经济的谷底嘛，量化宽松5-6年的情况，当然就会造成市场上货币太多，这基本上就是会造成通膨的一个基本原因，就是因为货币太多。那第二个原因大家都知道，是因为这个战争的关系嘛，那战争会造成所谓的石油价格上涨，哦，那这个粮食价格跟着上涨，天然气价格上涨。英国的那个央行的总裁讲说，其实
有80%因素不在他们手上可以控制，不是他们央行的总裁可以控制，就英国没办法控制。所以只有20%是他国内的因素，80%是国际的因素。通膨恶化加剧英国民众的生活压力。调查显示，有1/4的英国人选择少吃几餐来对抗通膨。急速上升的物价激起基层反抗声浪。从6月21日开始，一连6天，英国爆发30年来最大规模的铁路大罢工，全英国80%的地铁铁路全面或间歇性停驶。地铁的罢工非常的频繁，就是。现在几乎每个月都有罢工，然后他们现在甚至还预告了，就是长期的，从现在到我记得是9月的每一个周末，他们都会不定时的罢工，直到就是资方满足他们的诉求为止。疫情战争接续而来，英国经济面临严重关卡，而反观王室开销却是一年比一年还要高，民众更把问题矛头指向英国王室开销太大。1760年代，王室与英国政府达成协议，英王乔治三世同意交出净收入，换取政府每年拨给王室固定薪水。而王室从土地获得租金，上交给英国政府后，再从中提拨15%-25%的君主拨款。2018-2019年度金额是8200万英镑，到了2021年拨款8630万英镑。白金汉宫数据，王室一年开销至少要6700万英镑，大约26亿台币。Royal family, I believe, for many occasions that they require a significant amount of taxpayer money to pay for certain processes such as royal weddings, for example, the taxpayer would have to pay for this and security for the royal family and so forth, which creates a lot of animosity for some people believing why should we,the public who are struggling to pay for basic necessities,Why are we paying for such things as weddings and processes such as this? Which, for me personally, I've never really agreed with that. And that's something that creates a lot of tension and animosity in the public, I believe. 但收入这部分大全部上缴，然后由国会再拨大概4%-20%，那其实上这个比例每年在增加。我们讲这加薪的部分从这边来。它也并不是完全从这个民众的这个税收里面去增加，不是，可能只给20%，现在增加到23%，大概这种概念。它增加他们的薪水，对抗通膨嘛。通膨的这次造成原因是输入型通货膨胀，跟这个王室开支本来是没有问题的。那你现在去缩减王室开支，那是不是能解决通膨？事实上，这个两件事情是没有关联的。王室开销虽然并非来自纳税人民的口袋，但在通膨时代下，与民众生活出现极端差异，引来抨击。新首相的第一道题，恐怕就得先解决通膨的烫手山芋。英国不管谁起来当英国首相，它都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第一个，我们刚刚讲说，英国脱欧本身就造成很大的一个空缺啊。所谓的空缺，就是它产业有很多出走，它最重要的产业是金融产业嘛，重要的这个资源啊、人才都已经外移到欧洲大陆去了嘛。那事实上重心也去了，钱也去了。英国来讲啊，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致命伤。那这部分怎么补回来？其实相当困难呐。在历经脱欧、新冠疫情后，人民期盼的新内阁要能带领英国重振经济。TVB 新闻叶俊宏、雷军台北采访报道。纽西兰军人身穿军服跳起毛利人战舞，哀悼辞世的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不止他们，世界各地都有民众默哀，表达对女王的不舍。I'm actually really in shock, and I'm probably going to walk away and cry. I'm going to cry. I know that's crazy, but.She's just been, you know, there my whole life. She's been the queen. She's on our money. May her soul rest in peace, Shane. May her soul. London has lost, you know, a very big person. 除了民众，各国政界也纷纷致哀。Well, I was lucky enough to meet her on several occasions. When Bill was president, when I was Secretary of State.And have a number of conversations with her. She was a curious, highly intelligent person.
前美国国务卿希拉蕊提及伊丽莎白二世，说自己跟她每一次见面都感觉是不可思议，而且相当重要的经验。另外，苏格兰首席大臣尼古拉斯特金则说，女王一直是国家当中最重要的一部分。还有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表示，英国女王离世是国际社会的严重损失，更感谢女王对日英关系的卓越贡献。而日本的电视台也关注女王辞世的消息。イギリスの君主として歴代最長70年にわたり在位してきたエリザベス女王が8日96歳で亡くなりました。另外，巴西宣布哀悼三天，里约热内卢的基督像点灯纪念，而美国的帝国大厦同样亮起灯光，追悼一代传奇人物伊丽莎白二世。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共舞，他和美国总统一起骑马，他和美国三军统帅一起庆祝，一起悼念，也和他们共享无数的晚宴。从1951年到现在，除了詹森，每一位美国总统都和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见过面。I cannot think of a more appropriate point.For us to start our visit to the United States. 与老布希看了人生中第一场大联盟球赛，和小布希看了肯塔基德比赛马。1976年美国200周年国庆，伊丽莎白二世访美，她在白宫和福特共舞。她是第一位对美国国会联席会议进行演说的英国君主。You will find us worthy partners, and we are proud to have you as our friends.May God bless America. 他和雷根有好交情，在旧金山的国宴上，一脸正经的开玩笑。I knew before we came that we had exported many of our traditions to the United States, but I had not realized before that weather was one of them. 女王和雷根都爱马，两人在温莎公园并肩骑马，留下这张著名的照片。她最后一次访美是2007年。She gave me a look that only a mother could give a child. 而面对女王，即使是美国总统，也多少会出点状况。To the Queen.女王伊丽莎白二世不只是一位君主，也定义了一个时代。川普、奥巴马、克林顿、小布希和卡特都发表声明悼念女王。她的智慧、她的幽默、她的优雅、她的温暖、她的真诚，让早已脱离英国独立的美国对这位女王仍然保有一份好感和仰慕。TVBS 新闻黄松浦、倪家辉，美国华府报道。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辞世，享耆寿96岁。这位世界在位时间最长的女性君主，自1952年登基，隔年正式加冕成为英国女王。这段期间，中华民国历经前总统蒋中正第二任任期，到严家淦、蒋经国、李登辉，并经历1996年总统民选，还有其后的陈水扁、乃至马英九、蔡英文。女王在位70年不计入代理总统职，我国共经历7位总统14届任期。女王辞世，蔡总统透过 Twitter 以英文向英国王室及英国政府表达最深挚哀悼，随后又以中文在脸书代表中华民国感念女王贡献，同时强调台湾将与英国协力，为共同的价值而努力。总统同时指示外交部及驻英代表处向英国政府表达我国诚挚的悼念及慰问，并向继任的英国国王致意。英国在台代表处就在新一区的这一栋大楼里面，而现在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驾崩，外交部长吴钊燮也同时致电给驻台代表邓元翰，表达慰问之意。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驾崩，外交部表达最深切的哀悼跟诚挚的慰问。国内朝野政治领袖也纷纷越洋悼念，阁揆苏贞昌致哀，同时也感念女王坚定身影将永远受到世人怀念。国民党则透过脸书哀悼，向女王精神致敬。那英国女王她。是历史上非常重要的人物，也见证了整个世界历史的发展。我想我们当然表达最沉重的哀悼之一。英国历史上是在位最久的君王，也没有什么特别，他就是一个外国的领袖，也算是一个人类历史的模式点。但我们还是表达哀悼。女王辞世，历史舞台谢幕，英国也告别了一个时代。记者综合报道。九号一早，英国驻港总领事馆下半旗致哀，接着陆续有香港民众前来献花。即系感觉上好似我嘅妈妈。好可惜咯，因为佢都好多功绩喺度。
对于历经过殖民地时期的港人而言，女王已成共同回忆。当年从电视上到警局、政府部门，甚至教室、邮票、硬币上，处处都是她的肖像。邮筒上的12也是伊丽莎白女王的缩写，但想要亲眼见一次却不容易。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抵达香港了。香港开埠以来，狮头婆第一次到香港访问，全城关注。狮头婆在广东话里就是老板娘，贴切形容她在港人心中的地位。因为整个香港殖民地时期有长达45年，足足1/3都在伊丽莎白二世的统治下。Seeing is believing. Your reputation stands high in the world. 1975跟1986年，英女王两次赴港。除了各式官样场面之外，还走进菜市场，探访基层民众居住的公屋，展现亲民形象。当然，爱民村的市民亦都非常之挤迫，喺度一睹女王嘅驾临啦。时至今日，以女王为名的伊丽莎白医院跟体育馆仍在香港留下印记，但英国女王跟北京领导人的关系恐怕又是另一回事。2015年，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夫妇访问英国，受到伊丽莎白二世国宴款待。然而一年之后，他却在一次对话中脱口而出，说当初接待习近平的警察指挥官真倒霉，批评中方行为粗鲁无礼。而在此后，中英关系也随着香港人权问题持续恶化。台北新闻洪富华、庄志伟综合报道。英女王辞世，加勒比海岛国之一的牙买加总理表示悼念，安迪卡及巴布达总理也下令降半旗。但在曾为英国殖民地的许多加勒比海国家政界和民间，已经掀起脱离君主制的声浪。You know, down with the monarchy, whatever. We don't need kings and queens anymore. But the passing of the queen, obviously, in the Jamaican context, in the context of the Commonwealth, is the end of an era. We have moved away from.The kind of populist energy around members of the royal family. 大英国协指的是现存56个奉英国君主为元首的君主立宪制国家，包括加拿大、澳洲。路透报道，现在殖民主义远去，再加上查尔斯声望不及女王。六月在卢安达举行的大英国协高峰会上，许多国家领袖就对查尔斯继承大英国协领导权感到不安。如今讨论脱英潮的民众也真的越来越多。I'm not sure that the public support is around Charles as it was for Queen Elizabeth. So I know that a lot of my personal friends are rethinking how they feel about the monarchy here in Canada. 事实上，现在身为王位继承人的威廉王子和妻子凯特，今年3月到贝里斯、牙买加和巴哈马访问8天期间，接连遭遇示威抗议，被迫改变行程，因为当地民众和组织要求。英国王室得为奴隶制赔偿和道歉。TVBS 新闻综合报道。